大家好，我是坤侯。今天呢，我来教大家如何通过八字快速的来断一下这个疾病。那断疾病的方式其实有很多种类的，但是其实上准确率呢，可能都会有所欠缺。但是呢，今天教给大家这个方法准确性是非常非常高的，但是它并不是说在所有人身上都会出现，它只在部分人身上会出现啊。那八字断疾病的一个重要的指标就是某一个五行非常的脆弱无助，同时这个五行呢又被重重相克相刑这样的一个指标出现的时候呢，那这个人基本上就会生病了。而生什么病呢，和他受损的五行是有关系的。那接下来呢，我就借助几个八字来给大家详细的解释一下。所以第一个八字呢是死于肺癌。那我们看一下他为什么会死于肺癌呢？我们就看看他八字里面到底哪一个五行是严重受损的。我们可以看见丙午、戊戌、己酉和甲子。那在这个里面呢，酉金被火来克，子水被土来克，但是子水和这个土是隔着一柱的，然后又由这个酉金去生水，所以这个子水相对而言还是比较安全的。但是这个酉金就不一样了，你别看这个戌是生金的哟，这个戌是火库。当八字火旺的时候，这个戊戌可以当成火来看然后这个人刚好是走到这个癸巳大运，你看天干戊癸合，然后地支呢又是巳午戌都有，刚好是流年的甲午年。其实他可能前一两年4年的时候可能就已经是得病了。当到5年的时候呢，就是这个癌症复发，就快速的进入到末期阶段。那在当年的差不多也就是说4月或者5月的时候就死于肺癌。因为这个酉金，金就代表自己的肺部，申金是大肠酉金是指肺。那当这个酉金被严重克害受损的时候你看全部是火，相当于大运流年，然后年柱和月柱全部变成一团火，这么多的火去克这个酉金他就得肺癌了。如果这个酉金比如说生在什么申时或者说时干上面是什么庚辛金那这个辛金比较强的时候被这样来克还不至于，但是这个辛金太弱了，又被这么多的火来重重相克才会出现这种情况。大部分人的八字里面本身他某个五行不会出现这种严重受克的情况的。这个我们修正一下今天的主题，我们可以用八字来断绝症你说断小的疾病呢，你八字上面不是特别容易断。比如说像这个土旺，对吧？土旺的话可能就是脾胃弱，而火旺的话可能就是心力憔悴然后这么多的土去克这个子水呢，可能自己的肾脏功能也会弱一些。但是断绝症的话准确率会来得高一些。那我们看第二个第二个，当我看见他这个八字的时候，我就断他有肝病，肝上面肝功能会存在一定的一些障碍。为什么呢？我会这样断呢？因为子卯刑一下看着他这个里面，那只有卯是受损的，而且月令的子水是很强的日支也是子，两个子去行一个卯，这个卯其实是严重受损的。而卯呢，它就代表肝脏，但是实际情况是这个人是有一定精神病的其实这个并没有算断错，因为精神病多出于肝病。一个人要是长期有肝病的话，他肯定精神上面也是会有严重的一些问题的。肝和精神在八卦上面其实是同一个卦位。我们去断一个家里面要是正卦风水坏了，要不然出肝病，要不然也是会出精神病会出诸如此类的一些情况。我们再看最后一个案例最后一个案例呢是一个小孩子在15岁进入到丙午大运的时候，突然间就疯掉了还不是简单的精神病，是直接疯掉了，就精神分裂很严重的这些问题。那为什么会突然出现这种情况呢？那我们可以看一下首先他天干就伤官见官，他的精神本来就不算特别的稳定然后这么多的火去冲壬水，虽然我们知道水是克火的，
但是当这个火是特别旺的时候，这个东西叫五行反悔啊，同时反过去伤害这个水。那这个壬水本来就正官，对吧？正官是什么？正官就是自己的逻辑思维能力啊。而且壬水啊，水主智啊，这个水也是自己的这个智能系统啊。所以当他这个水被严重受克的时候啊，这个人其实就犯病了。还有一些小小的知识点啊，像他这个生在午年，他巳火、日支和时支，他都是带一个病符星的。凡是这个八字带病符星的人，其实都很容易生病啊。包括前面那个生在丑年2个子水都是病符啊。所以像这些都是某一个五行被严重受克之后，他会得某些方面的一些疾病。木受克的话呢，肝病可能精神病啊。你要是火严重受克的话，可能就是血液疾病、心脏病。像金受克的话，有可能是肠道疾病，有可能就是肺病、肺癌这类的一些东西啊。水受克严重，那也是精神病啊、智能方面的东西。如果土严重受克的话，那可能就是胃部疾病、胃癌、脾脏啊或者胰腺癌诸如此类的东西，它就会出现。就这个方法的话，其实是比较清楚的，大部分人没有啊，大部分人小灾小病呢都会有，每个人身上都会有。但是你说断绝症的话，像这个八字上面可以很好的把它通过这些信息甄别出来。好，希望今天的课程呢可以很好的帮助大家，咱们下期节目再见。